啥时候了？你还喊我出去？你准备去哪儿啊？小浪底。你咋还要去小浪底儿嘞？上一次跑了2个大翘嘴儿，遗憾死我了。晚上睡觉都弄2条大翘嘴儿，有些遗憾的，现在还有机会去追回。现在一定要去追回，把这遗憾，把翘嘴儿给它干上来。哎，非得去吗？去，走。咱这待会儿到地方天黑了，咱是直接钓鱼啊，还是先休息啊？肯定钓鱼啊！你要说休息，我这会儿开车我都没劲儿。直奔钓点吗？直奔钓点。这一次你的目的地找到了没？去到还得找。去那个哪儿？去那个3公里，这个钓手推荐的。我希望这个钓手靠谱。不换了是吧？不换。不能再像以前那样光找钓点儿，找半天啊！不。这大半夜的，你拉着我找钓点，我可不干了啊！3公里，这次就去3公里。啊，2天也好，1天也好，3天也好，咱就不怕。万一你去到之后找不到合适的钓位咋弄？事故多发地，请小心驾驶。没有考虑过？应该不会吧？我现在陪着你一块去找钓点，已经找得害怕了，你知道吗？你看哈，找钓位的时候，其实心态还好，找着马上找着就能钓鱼了。你要是空军之后，你收东西的时候呢，搬东西的时候呢，觉得那东西特别重是吧？对，特别重。请向右前方进入匝道。纠正一下，上个厕所。小浪底北收费站。进入泰山隧道，全长300米。马上就要进入了曲里拐弯的山路了。右转，随后立即左转，前方左转，左转。您将在当前道路上继续行驶9公里。小浪底儿的牛真是让人一言难尽啊！这一次去了之后，想看看那个有牛没？对，有牛没？牛多不多？然后钓点那个地方牛粪多不多？牛粪多的话，那牛肯定多。牛啊多的话，那咱就得注意一点。买水那个地方。敲狗。向左后方行驶。是啊，回去。沿当前道路继续行驶3.5公里后到达目的地。我靠，这线还真漏电，路上会有个线的。走，压过去。小手手，兔子，看到了没？达目的地。我看到水面了，终于到地方了，不容易啊！乖。找碗呢，这边就找碗，这个很好。就这个碗子吗？这个碗子有钓味儿还没？那个碗子，碗子里边这块应该深，因为它是个陡峭了。这一次选钓点还算果断，就是这3公里的路真的是不好走呀。接下来正式进入找钓味的环节。就是怕涨水。钓几条了哥？钓1条。哦。遇事不决问钓友，热情的大哥愿意帮小鱼去探一探水深。还钓了多少深？还中鱼了，我操！我掉了，我操！还中鱼了！这个位置好烂啊！大眼睛这大了1.5，我跟你说，它多长杆？你看，我没出水，我往上这样钓，这水也差不多了，这有多深你知道吗？5米多，4米多吧，这就我说到5米多。主要这个丸子这个钓位太往里了，再往外边去一点。你看鱼不往这面进是不是？对，怕鱼不往里边进。废话少说，所有东西开干。该准备的东西还是准备好。那来晚了，7点了，嫩玉米已经剥好，经过反复的调片凿底，这里的水深大概有10米左右。小鱼决定钓6米的水深，嫩玉米和直播设备都已准备就位，打灯开钓。兄弟们上鱼了，好鱼！哇塞，大翘！我去那么大！哇塞，兄弟们看大翘啊，看跟真的一样。开竿的第1条鱼就有惊喜啊，第2条还是翘准。
小鞘有，刚才那个大鱼了啊，钓上来让你看看。就那么瘦这个鱼，饿了。到这儿第3条也是。啊，上鱼了，现在也不止2两啊，不止2两啊。第4条又是。没抄住，大哥，你抄子线，抄另一个子线干啥？第5条是一尾锅盖扁。可以。第6条又是一尾扁鱼。没刚才那个大。凌晨1点多，竟然有钓友从郑州开车过来找小鱼。疯狂的主播吸引的往往都是疯狂的粉丝啊！反正我是熬不住了，睡觉去。说好的钓到2点就休息，不耽误第2天赶早口。结果快4点了才收竿，我看这早口呀是赶不成了。看来曾经的遗憾，昨天晚上都找回来了呀，要不然咋能睡这么香？天亮了才看清楚昨天晚上钓点周边的环境，果然是一个大水湾呀，周边长满了苍耳子。庆幸的是没有发现牛呀。周边的钓友都在赶早口，我觉得还是有必要去喊一喊小鱼的，万一错过了早口，指不定又落下什么别的遗憾。小鱼，你要不要起来赶早口？快7点了呀。是这个时候。人家有口没有？没口，都没口。那再睡会儿吧。不了解内情的钓友们总以为小鱼追求的是理想中的诗和远方，其实真实的体验是3天饿9顿的饥荒呀。说实话，洛阳牛肉汤的肉是真的多呀，不行，必须得把小鱼搞起来，得开工呀。老规矩，先给大家看看咱们昨天的渔获，兄弟们，这遗憾弥补的还可以吧？看这8米竿子是干啥呀？多少个？兄弟们，开工了啊！上了好几条了，其实。